欢迎收看幺爸乔迁新居。有个会鲨鱼做饭的闺女有多幸福？幺爸邀请了4桌亲朋好友去他新家暖居。我安排的吃鱼火锅热闹又暖和，一样整点，给鱼选了3个最好的，来烫鱼片吃，还有20斤小牛蛙，专门买的2两1个的，这些都不收钱，相当于送礼了。幺爸暖新居这么重要的日子，作为他亲爱的侄女，必须把场子给他撑起来。早上7点就起来了，还专门化了个妆，起来给他杀鱼蛙。这小蛙嫩嫩的脱裤儿还挺丝滑，就是个头太多，撕起来有点费神。整了大半个小时出来这一盆。我妈那边处理黄辣丁，我亲自片黑鱼。幺爸的朋友些都是我的粉丝，到我大展身手的时候了。超薄黑鱼片安排上。巴适的很哦，全部淘洗干净。黄辣丁提前给盐帮它腌一下，不然不好入味。上午9点过，鱼蛙全部备齐。难得这么重要的场合，今天不穿睡衣了。这套怎么样？再提2箱洗服礼。我妈等中午收摊了再去，我得先过去掌管厨房。恭喜啊！乔迁新居，年年有余。啊，谢谢，甜甜有喜。这一盒里面有2大包经典的果冻，蒟蒻果冻、西的果冻，还有美好时光海苔，到手满登登的1箱，很有分量。走亲戚新年送礼特别合适，不管是小朋友还是大朋友都无法拒绝。上午过来，姑姑已经把4桌的素菜给备齐全了，底料起锅就交给我了。袋装的酸菜要先洗一遍再用，让俺来点燃新家的第1把火。煮鱼火锅需要自己先炒点泡椒酸菜之类的，第一次整这么大量，整得心里全掉的。慢慢炒，把泡菜里面的水汽完全收干。每个锅底都铲点酸菜打底，然后把我们的清油火锅底料搞里头。1大桌人就用2袋料，配2包调味粉。再打点冷锅鸭血，这样整出来完全跟外面火锅店一样的。锅熬着，同时把鱼蛙这些腌出来。姑姑还买了2只兔煮火锅，也巨好吃。端一桌，一盘。锅底熬开，先把黄辣丁和兔下锅煨着，这2煮久一点入味好吃。新家没准备这么多汤勺，得挨个先把油碟打出来。厨房里给老年人和小朋友煮了1锅酸菜无刺黑鱼片，这个就不泼油了。菜上齐，咱们就正式开饭。家里热闹闹，有说有笑的，暖居任务圆满成功。幺爸还来挨个的敬酒。终于到我这了。哎呦，闺女！恭喜你！朝天大吉哈！以后聚餐吃好的就来幺爸家，有暖气还不用收拾洗碗。这小瓜嫩惨了，里面还有好多毛肚、卤肥肠。忙碌了1上午的刘师傅终于吃上了美味的饭菜，香。欢迎收看幺爸乔迁新居。有个会鲨鱼做饭的闺女有多幸福？幺爸邀请了4桌亲朋好友去他新家暖居。我安排的吃鱼火锅热闹又暖和，一样整点，给鱼选了3个最好的，来烫鱼片吃，还有20斤小牛蛙，专门买的2两1个的，这些都不收钱，相当于送礼了。幺爸暖新居这么重要的日子，作为他亲爱的侄女，必须把场子给他撑起来。早上7点就起来了，还专门化了个妆，起来给他杀鱼蛙。这小蛙嫩嫩的脱裤儿还挺丝滑，就是个头太多，撕起来有点费神。整了大半个小时出来这一盆。我妈那边处理黄辣丁，我亲自片黑鱼。幺爸的朋友些都是我的粉丝，到我大展身手的时候了。超薄黑鱼片安排上。巴适的很哦，全部淘洗干净。
黄辣丁提前给盐帮他腌一下，不然不好入味。上午9点过，雨蛙全部备齐。难得这么重要的场合，今天不穿睡衣了。这套怎么样？再提2箱喜福礼。我妈等中午收摊了再去，我得先过去掌管厨房。哇，恭喜啊！乔迁新居，年年有余。啊，行，天天有喜。这一盒里面有2大包经典的果冻，蒟蒻果冻、西的果冻，还有美好时光海苔，到手满登登的一箱，很有分量。走亲戚新年送礼特别合适，不管是小朋友还是大朋友都无法拒绝。上午过来，姑姑已经把4桌的素菜给备齐全了，底料起锅就交给我了。袋装的酸菜要先洗一遍再用，让俺来点燃新家的第一把火。煮鱼火锅需要自己先炒点泡椒酸菜之类的，第一次整这么大量，整得心里悬吊吊的。慢慢炒，把泡菜里面的水汽完全收干。每个锅底都铲点酸菜打底，然后把我们的清油火锅底料搞里头。一大桌人就用2袋料，配2包调味粉，再打点冷锅鸭血，这样整出来完全跟外面火锅店一样的。锅熬着，同时把鱼蛙这些腌出来。姑姑还买了2只兔煮火锅，也巨好吃。端一桌，一盘一桌餐。锅底熬开，先把黄辣丁和兔兔下锅煨着，这2煮久一点入味好吃。新家没准备这么多汤勺，得挨个先把油碟打出来。厨房里给老年人和小朋友煮了一锅酸菜无刺黑鱼片，这个就不泼油了。菜上齐，咱们就正式开饭。家里热热闹闹，有说有笑的，暖居任务圆满成功。幺爸还来挨个的敬酒，终于到我这了。哎呦，给你！恭喜你，朝天大吉哈！好。以后聚餐吃好的就来幺爸家，有暖气还不用收拾洗碗，这小瓜瓜嫩惨了，里面还有好多毛肚。卤肥肠，忙碌了一上午的刘师傅终于吃上了美味的饭菜，香香。欢迎收看幺爸乔迁新居，有个会鲨鱼做饭的闺女有多幸福。幺爸邀请了4桌亲朋好友去他新家暖居，我安排的吃鱼火锅热闹又暖和，一样整点，黑鱼选了3个最好的，来烫鱼片吃，还有20斤小牛蛙，专门买的2两1个的，这些都不收钱，相当于送礼了。幺爸暖新居这么重要的日子，作为他亲爱的侄女，必须把场子给他撑起来。早上7点就起来了，还专门化了个妆，起来给他杀鱼蛙。这小蛙嫩嫩的脱裤儿还挺丝滑，就是个头太多，撕起来有点费神。整了大半个小时出来这一盆，我妈那边处理黄辣丁，我亲自片黑鱼。幺爸的朋友些都是我的粉丝，到我大展身手的时候了。超薄黑鱼片安排上。巴适的很哦，全部淘洗干净。黄辣丁提前给盐帮他腌一下，不然不好入味。上午9点过，雨蛙全部备齐。难得这么重要的场合，今天不穿睡衣了。这套怎么样？再提2箱喜福礼。我妈等中午收摊了再去，我得先过去掌管厨房。恭喜啊！乔迁新居，年年有余。啊，行，天天有喜。这一盒里面有2大包经典的果冻，蒟蒻果冻、西的果冻，还有美好时光海苔，到手满登登的一箱，很有分量。走亲戚新年送礼特别合适，不管是小朋友还是大朋友都无法拒绝。上午过来，姑姑已经把4桌的素菜给备齐全了，底料起锅就交给我了。袋装的酸菜要先洗一遍再用，让俺来点燃新家的第一把火。煮鱼火锅需要自己先炒点泡椒酸菜之类的，第一次整这么大量，整得心里悬吊吊的。
慢慢炒，把泡菜里面的水汽完全收干。每个锅底都掺点酸菜打底，然后把我们的清油火锅底料搞里头。一大桌人就用2袋料，配2包调味粉，再打点冷锅鸭血，这样整出来完全跟外面火锅店一样的。锅熬着，同时把鱼蛙这些腌出来。姑姑还买了2只兔煮火锅，也巨好吃。端一个，一盘一个，一盘。锅底熬开，先把黄辣丁和兔下锅煨着，这2煮久一点入味好吃。新家没准备这么多汤勺，得挨个先把油碟打出来。厨房里给老年人和小朋友煮了一锅酸菜无刺黑鱼片，这个就不泼油了。菜上齐，咱们就正式开饭。家里热热闹闹，有说有笑的，暖居任务圆满成功。幺爸还来挨个的敬酒，终于到我这了。哎呦，给你！恭喜你，朝天大吉哈！天天以后聚餐吃好的就来幺爸家，有暖气还不用收拾洗碗。这小瓜瓜嫩惨了，里面还有好多毛肚。卤肥肠，忙碌了一上午的刘师傅终于吃上了美味的饭菜，香香。欢迎收看幺爸乔迁新居，有个会鲨鱼做饭的闺女有多幸福。幺爸邀请了4桌亲朋好友去他新家暖居，我安排的吃鱼火锅热闹又暖和，一样整点，黑鱼选了3个最好的，来烫鱼片吃，还有20斤小牛蛙，专门买的2两1个的，这些都不收钱，相当于送礼了。幺爸暖新居这么重要的日子，作为他亲爱的侄女，必须把场子给他撑起来。早上7点就起来了，还专门化了个妆，起来给他杀鱼蛙。这小蛙嫩嫩的脱裤儿还挺丝滑，就是个头太多，撕起来有点费神。整了大半个小时出来这一盆。我妈那边处理黄辣丁，我亲自片黑鱼。幺爸的朋友些都是我的粉丝，到我大展身手的时候了。超薄黑鱼片安排上。巴适的很哦，全部淘洗干净。黄辣丁提前给盐帮它腌一下，不然不好入味。上午9点过，鱼蛙全部备齐。难得这么重要的场合，今天不穿睡衣了。这套怎么样？再提2箱洗服礼。我妈等中午收摊了再去，我得先过去掌管厨房。恭喜啊！乔迁新居，年年有余。啊，谢谢，天天有喜。这一盒里面有2大包经典的果冻，蒟蒻果冻、西的果冻，还有美好时光海苔，到手满登登的一箱，很有分量。走亲戚新年送礼特别合适，不管是小朋友还是大朋友都无法拒绝。上午过来，姑姑已经把4桌的素菜给备齐全了，底料起锅就交给我了。袋装的酸菜要先洗一遍再用，让俺来点燃新家的第1把火。煮鱼火锅需要自己先炒点泡椒酸菜之类的，第一次整这么大量，整得心里悬吊吊的。慢慢炒，把泡菜里面的水汽完全收干。每个锅底都掺点酸菜打底，然后把我们的清油火锅底料搞里头。一大桌人就用2袋料，配2包调味粉，再打点冷锅鸭血，这样整出来完全跟外面火锅店一样的。锅熬着，同时把鱼蛙这些腌出来。姑姑还买了2只兔煮火锅，也巨好吃。端一个，一盘一个，一盘。锅底熬开，先把黄辣丁和兔下锅煨着，这2煮久一点入味好吃。新家没准备这么多汤勺，得挨个先把油碟打出来。厨房里给老年人和小朋友煮了一锅酸菜无刺黑鱼片，这个就不泼油了。菜上齐，咱们就正式开饭。家里热热闹闹，有说有笑的，暖居任务圆满成功。幺爸还来挨个的敬酒，终于到我这了。哎呦，给你！恭喜你，
朝天大吉哈！感谢感谢。以后聚餐吃好的就来幺爸家，有暖气还不用收拾洗碗，这小瓜瓜嫩惨了，里面还有好多毛肚。卤肥肠，忙碌了一上午的刘师傅终于吃上了美味的饭菜，香香。